哎呦！孔子跟孔鸟有什么关系啊？我就不知道。哎呦！靠！尿我！我是你的地盘是不是？不是尿错了啦！我问者，问者。汽车不但我来，只可能啊，大哥。哦，虽小，不是啊，只可能啊，你尿到我满身都臭味、欸，哦，受不了，受不了了，啊，进不来，进不来，出不去，哦，看来不行了，我们只能想办法逃出洞穴。有什么东西可以用啊？哎呦，好像有工具可以做哦，对不对？看这个样子，开玩笑，我跟你讲，我们这么聪明的温家人呢，才不会像那些笨乌当人一样，什么都不会，只会打架。动物脂肪都装满，逃出洞穴，可是又不能制作。我要怎么逃出去啊？跳上去。都不行啊！柴火吗？可是这边点火会不会把自己烧死啊？应该不会吧？我试试看。我来。我要灰球鼠，灰球鼠。啊，别有洞天啊，哎呦，你家着火啦！哎，工匠大哥，你家着火啦！淹水，淹水！哎，真的蛮多乌当的尸体。上面写了一只鸟，什么意思？选单中制作钩爪就可以来逃离这个地方。可是我们现在目前没有任何的制作材料，要怎么做呢？对啊，顺便把你们已经把尿给洗掉了，没关系。君子报仇三年不晚，你只有单手，对不对？单手，待会尿你身上，看你单手还双手。我可以一只手抓着你那边，一只手对着你尿，都没问题啊。你这一只手，你要怎么跟阻挡得了我呢？没办法阻挡啊。该不会有什么怪物？哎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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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豹哥，哇，神兵利器哎，钩爪！你发现一个很怪异但是很有用的工具，可以攀爬跟摆荡。哦，这个年代就有这种东西了，哎，太新奇了吧！我还以为是铁器时代之后才有这样的玩意儿，现在就有了。既然你都这么说了，我不摆还算英雄好汉吗？哎，不能转，完全升级，怎么摆？分离跟向上向下，向上。哇！啊 ，CC。不过这边洞窟我看到很多黑豹的尸体，还有乌当的尸体，可能是豹的巢穴吧，小心一点。穿越时空送一个钩爪，哎呦！芦荟啊，捡到一袋芦荟。很芦又什么都不会，叫芦荟。这个，该不会又要我上演什么东西？印第安纳琼斯吗？啊，我准备啊！待会应该是要按向上跟跳跃，对不对？我只要按圈的话，我可能就会当场立即死在这里了。好，
我们示范，我们示范，来来来，准备好，准备好了、哦，好，来啊，来啊，来啊，好，来，三二一，冲！哒哒哒哒哒哒哒，哎哎哎，哦哟，哦，还好还好，去的石头，又有，底下吗？太晃太晃太晃！喂，谁？哥哥哥哥！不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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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没有够，没有够！哎，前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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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等一下！妈！啊！哇！闪开！哇！凶不凶啊？哦，好险，好险，好险！哦，一直用火，一直用火，说好的驯服嘞！非常驯服啦，我都快被咬死了，驯什么服？警服还差不多啊，驯服。拿走我的兵啊！给你死，砸死！哈哈哈哈，会痛哦，啊，会痛嘛？好了，好，驯服，驯服，驯服，看一下。我的话应该是按这个键。来来，吃肉，吃肉，吃肉。一边驯服一边被咬，残杀亲兄弟的时候到了。你今天敢弄我，我就让你尝尝看人间炼狱，让你被亲兄弟弄死的感觉。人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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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人类。哇，有肉吃，六亲不认啊 ！Yes，Yes。Yes， 预备，来，干得好！这边来一只，这边来一只。我看那几只那么嚣张，不修理他们一下，我这个觉得真的心里觉得不爽。在干嘛？你的脚怎么了？交陪你。哦，这个脚有点厉害呢哦，脚还可以穿过他的臀骨哦。哦，你也是一代宗师。假吧，假吧，假吧。好了，不要让他那么痛苦了。好，来。高级盖路标 ，OK， 好了，这个院我们的主灵呢，啊，不要赐就赐予他不要那么痛苦。你看他这个整个人身心灵呢，都吸在这个里面。如果我们这边呢还这个不让他解脱的话，说这也真的说不过去。还我棍棒，OK， 捡回来了。回收再利用，安息吧。好了，结束，结束，结束。这是差点，差点没吓死我。这里吗？废话少说，快打！哎、欸，这样就不尊重我们这个动物了。大自然万物都有它的这个智慧存在的。老鼠也懂得说，哎、欸，是不是有地震的时候呢，就要避开？哦、你这样说什么废话少说，快打死他！我觉得这就不对了，这句话就说的不对了。
谁啊？为什么突然出现一只鹿？来来来，给你吃肉。吃，整天就只知道吃。来。安眠呢、欸？肉都熟都可以吃了，哎、欸，好酷哦！安眠，我靠，哇，不止这个史前人类安眠，连动物都安眠了呢，哇、哦！好好笑、哦，我靠，哇，好开心！今天发现这个事实，哦，动物在一万年前呢也是如此的愚笨，老兵好变态，哎、欸，野蛮纪元哎，也不是我想好不好？野蛮纪元，顾名思义就是野蛮啊。哦，这边死老头，我又回来找你了，刚才尿了，我一整身都是啊，我不尿回去，我就真的对不起我自己。太狼嘞！Sham Hadam. Udam. Maura Sham Hadam. Ay! Nata Udam. Smigan. Kunawinja Marwa? Palu Gwaifash, Namaita Diwai. Namaita Winja Sakwin. Ko Hashta Kala Saiwai Shashwai Hasar Urusis.Hasaurusi. Balwinja, Tachis la Daisu. Ma Hasaurusis, mi bichauda. Shashwaidam. Una tarai, Uwinjaha Gwaifa. Buddha, my gun. Sashwarzu Daishan, Hasaurusi, Sanja. Hi, me. 机车哎、欸！哎、欸，真的很机车哎、欸！哇，这个我本想说他是不是什么好人什么的，果然这里面没有个正常人类哎。哈夏乌鲁西，又多了一个行动，搜寻名为哈夏乌鲁西的石头。这时候在哪里呢？哦，在对岸，哦，在对岸，好吧，走一波，过去比较快。哈夏乌鲁西。他说你聪明，他叫我尿人哎、欸，我这边被他误会，他喷了我满身尿，我回来跟他说说，哎、欸，不是，我跟你讲，我是温家，我跟你讲哪边走可以找到温家的部落啊，我对他如此的掏心掏肺，他还叫我尿人，道德良知都不见了。这里吗？欧罗斯之血。哎呦哎呦哎哎、啊！狗妹，敲地板，搜寻旧温家祭祀的石阵。这里吗？祭祀石阵。旧石碑。哈夏乌鲁西。哦，用这个洞窟来标示这个哈夏乌鲁西的这个位置啊。要跑回去。
狐狸也是犬科的。狐狸，狐狸，那我就不知道该怎么讲。觉得水里面好像怪怪的哦，什么玩意儿？我刚才是不是看到水里面有东西啊？物品里面有狮子皮，可以抓狮子吗？应该可以，因为它其实这一代呢，所有的坐骑哦都是动物，它不像以前的发怪，坐骑是什么车辆啦，或者说可能是滑翔翼啊什么的，哦、这次坐骑都是动物，属于生物，马啦、狮子应该可以骑吧，或者骑长毛象，感觉也蛮猛的。蓝色的光。到了，到了，到了！欧罗斯之血。哇！这有办法吗？欧罗补一把，人很多哎、欸。我还是吃欧罗肥之血还比较快、啊。一个长矛突刺，然后突到自己都下来了，很好，很好，很好，主角不错哦，不错，不错，不愧是原始人类的智商啊！太高估，太高估了，太高估了。等我，等我，等我。甲外怒棒，甲外怒棒，不打。好吧，我承认，好，我承认，没有，我今天用的是摇杆玩啦、啊，我还不是完全体啊。那我用键盘玩，我跟你讲，我不只会爬，我还飞、欸。俄罗斯桥两个了，上面有那个钩锁的地点。你怎么了？你怎么了？不是，我的小花死掉了。不是吧？小花人呢？为什么会有小花掉下来啊？别说了，都是嘴炮啊！嘴炮，嘴炮！找个，找个！这两块在哪里？刚看到啊！哦，一块在那个山间，然后一块在那个我们刚爬上去的旁边而已。好，还在水里面。Yes， 修理先生。没败，又获得了一个新的族人了啊！好了，那我看今天的实况也差不多了，不知不觉开到11点了啊。那明天我们有空的话，我们再把这个战士的任务破完，然后一路长驱直入，然后再看看能不能打到这个乌尔那边。好了，
那我是老皮，我们今天的实况先到这边了啊，各位观众，我明天发快啊，蛮荒纪元就明天见了啊，拜拜拜拜，晚安晚安，拜拜。